38岁郭敬明近照认不出，举铁过猛，脖子和脸一样粗，身材比例奇怪。6月22日，知名作家、导演郭敬明久违地在社交网上晒出了一组自己的近照。照片中的他个人风格大变，差点让网友们认不出来。在近照中，郭敬明身穿一身白色运动装，脚上的某奢侈品长袜 logo 很是惹眼。不过相对于服装来说，郭敬明的身材和状态更加抢镜。1983年出生的郭敬明已经38岁了，但是他换了这个发型之后却不像奔四的人，更像是一个小鲜肉。而且郭敬明的身材相比以前也有了巨大改变，最明显的就是他的脖子和脸几乎一样粗，整个上半身有了一些胸肌，特别是他的肩膀处相较于从前宽厚了许多。和这日渐壮硕的上半身相比，郭敬明的下半身还是保持着瘦削的状态。他的小腿细瘦似麻杆，所以他的全身身材比例看起来有些奇怪。郭敬明的近况在社交网上曝光之后，网友们纷纷诧异于他身材的巨大变化。大家都觉得这应该是健身举铁的效果，但是郭敬明的这个身材有些太夸张，所以不少网友质疑，这确定不是 PS 的效果吗？还有网友把关注点放在他纤细的小腿上，网友吐槽说，他这个腿拍得像假肢，全身上下健身不太均匀的样子。郭敬明以往给大众的印象是一个瘦小但有才华的作家形象，做了导演之后，他时不时和明星一起出席公开活动，真实身材逐渐在网上曝光，比如在宣传电影《小时代》期间，郭敬明就曾和杨幂、郭采洁等主创一起出现在电影发布会现场。现场图中的他瘦得吓人，手臂比杨幂这样以瘦著称的女明星还要细。不过郭敬明能有如今的成功，靠的是聪明的头脑而不是外形，他的名气、地位、才华等优点或许早已盖过了身高的劣势，你觉得呢？二季冠林为周冬雨配音被吐槽，本人回应配音是一个挺背锅的事。说到季冠霖，相信很多人都不是太熟悉，毕竟他不是出镜的演员，而是一位在幕后工作的配音演员。据悉季冠霖是学生时候就为近百部译制片配过音，当然了，越努力就会越幸运，随着经验的积累，季冠霖也是越来越厉害。为《神雕侠侣》《倚天屠龙记》《甄嬛传》《芈月传》等等这些经典的影视剧中的主角都配过音，可以说季冠霖在配音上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可是最近有网友对季冠霖在为《千古绝尘》周冬雨配音感到不满，很多网友认为季冠霖为周冬雨的配音不太贴他的脸，很容易出戏。大家知道后也是议论纷纷，毕竟周冬雨现在可是红得发紫的女演员，从最初是某女郎到现在的三金影后，实力不容小觑。有网友认为周冬雨在《千古绝尘》这部作品中饰演的是一位年龄不大的女主，再加上周冬雨的脸很幼态，人也娇小瘦弱，看着就像是两还未长足的小女孩，而季冠霖的声音就听上去显得有点成熟了，和古灵精怪的小妞脸对不上，很容易让人跳戏，听着有点奇怪。
大家都感觉季冠霖在这次配音上有点让人尴尬，把责任都推到季冠霖身上。就在大家对周冬雨和季冠霖的配音热议的时候，有媒体采访了季冠霖对此问题的看法和意见，季冠霖本人也回应了这个问题。季冠霖称，配音演员配出来的状态不能完全像另一个人，只能去尽量抓那种感觉。同时，可能因为大家对于周冬雨和我本人的声音都太过熟悉，才会有这样的不适应感。大家看到后也是纷纷留言评价说，季老师和冬雨都很棒，用情用心去诠释了上古和后池。要是观众对冬雨和季冠霖老师的声音太熟悉了，一集过后就适应了。毕竟有很多人感觉不贴脸，只是因为太熟悉周冬雨原声了吧。毕竟电影不配音，和季冠霖老师应该没有任何关系。季冠霖为那么多经典的角色配音都没有问题，反而成就了很多人。在采访中，季冠霖也是非常谦虚，还对周冬雨的语言习惯非常了解，称周冬雨的语言习惯是语速快，所以有的时候一句话中有一两个字不是很清晰。不是他演得不好，演得很好，但是演员的语言习惯是这样的。在配音的过程中，你既要抓住他当时说话的那种感觉，又要说的速度跟他一样快，你又不能每一个字说的都特别清楚，同时又不能让那几个字依然和原声一样不清楚，所以这个难度是很大的。其实大家也知道，不管是那一行哪个领域都不可能绝对完美，就算是在顶级的配音演员也不可能做到和所有角色贴脸。季冠霖是顶级配音演员没错，可是搭配周冬雨高中生外形，剧中古灵精怪的性格也显得很别扭，就可不能怪配音演员本人。作为幕后工作人员，可没有台前光鲜亮丽的明星选择权话语大。季冠霖为周冬雨配音被吐槽，本人回应配音是一个挺背锅的事，一部戏成功了，当然这个角色也就成功了，大家会说这个演员演得好。一旦受到质疑，就会觉得是配音的事，当然配音演员也不是万能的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能力限制区，不可能被所有人都认可和喜欢，大家觉得呢？其实大家也知道，不管是那一行哪个领域都不可能绝对完美，就算是在顶级的配音演员也不可能做到和所有角色贴脸。季冠霖是顶级配音演员没错，可是搭配周冬雨高中生外形，剧中古灵精怪的性格也显得很别扭，就可不能怪配音演员本人。作为幕后工作人员，可没有台前光鲜亮丽的明星选择权话语大。季冠霖为周冬雨配音被吐槽，本人回应配音是一个挺背锅的事，一部戏成功了，当然这个角色也就成功了，大家会说这个演员演得好，一旦受到质疑，就会觉得是配音的事，当然配音演员也不是万能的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能力限制区，不可能被所有人都认可和喜欢，大家觉得呢？